吴千语和林峰在一起时，港媒最热衷的事情就是不停的分析吴千语身上的行头值多少钱，从首饰、裙子、包包到鞋子，吴千语在港媒的眼中是行走的人民币，因为她穿的实在是太贵了。而由于港媒认为吴千语的家境一般，当时在香港的事业也一般，似乎自己挣的钱并不足以支撑自己的花销，所以才有了林峰粉丝认为吴千语的消费是男友买单。但林峰、吴千语都曾同时发生，明州吴千语没有获得林峰的资助，一切都靠自己的努力得来。如今吴千语人走茶凉，林峰身边换成了看起来温柔甜美的网红张馨月。从网友偶遇的林峰带女友去海边看夜景的照片来看，张馨月的衣着打扮可谓朴素。当时张馨月仅仅穿着一件简单的 T 恤，就和男友外出看夜景。但是在林峰为自己拍照时，张馨月靠在栏杆上笑得很甜美，丝毫不因为自己身上没有名牌而自卑。据称林峰在 TVB 打拼那么多年，目的是因为对表演的喜爱。因为林峰的粉丝说林峰是富二代，家里压根不需要他赚钱养家，而林峰在 TVB 这些年而是挑有深度的，而且在演戏的时候会刻苦磨练剧本，好好扮演自己的角色。对事业有自己追求的林峰，如今遇上比较朴素不爱名牌的张馨月，未来如果结婚的话，不用为家庭的高消费不停地接戏，而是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慢慢来。可见张馨月真的很适合林峰。